台湾第一大将，南军师大天女，炸五哥护国庆城吉安乐天大将，一日北返台场祝贺，由咱协会手叶廷辉、郑淑燕、田书手林武、梁潭市。指挥手通知蔡国王傅英顺，天后手福县祝福场陈壮平，招财手和田企业股份有限公司陈条，一同诚心第二票下新人，以求咱韩军师大天女炸五哥和国庆城吉安乐天大将圆满成功，保护国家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咱的办证到这完满，咱准备进行传统庆典演唱，多谢多谢。咱顺便一下把咱。